兄弟大家平安。咱做伙来吟一首歌，活命的水。我的心里下属有我，下属心欢乐。我愿都专心用风处，以应求你帮助我。 写书心欢乐，我应当专心仰望主，伊用笑面帮助我，伊爱我将我的担当全部拢放予伊，伊是我开力甲帮助，安怎我心拢无摇动，伊是我牧者，我拢无欠亏，伊予我福杯满满，我着做救主，心充满欢喜。 伊的稳定水果好，我的心你着感谢主，伊予我唱神歌，伊叫我啉活命的水，伊是我的救主。咱搁来吟一摆。我的心里下属有我，下属心欢乐，我愿当专心仰望主，伊应笑面帮助我。 所行人生的路站，甲咱所做所想的无共款。咱其实真以爱，咱是一个欢喜的人，但是有时咱的心就是欢喜袂起来，因为咱的担伤重，因为咱顾虑伤济，因为咱放袂落去的物件伤过济，所以你到我实在是足以爱欢喜啊，但是我就是欢喜袂起。今仔日这首歌就是咧甲咱讲，我的心啊。 你写书有我，写书心欢乐。我应该专心仰望主，因为伊用笑面帮助我。咱再来吟一摆，望咱的心是要伫这个中间，哪吟哪欢喜，哪吟哪快乐。我的心，你写书有我，写书心欢乐。我愿当专心仰望主。 让笑面帮助我，你爱我，将我的担当全部拢放予伊，
顶礼拜查经的是，为着一寡身体欠安的人在祈祷。结果后来有人甲我讲，牧师啊，我规身躯拢痛了了呢，痛的物件、痛的所在足济呢。哇！这若要祈祷是祈祷袂了呢，对头壳顶一直到骹底，逐项嘛咧痛。啊，之前我就讲着咱嘛有人伫遐咧比吼，比讲啊，有个人讲比稳定较济，比啥货较济，啊比子孙什么人生了较济。比较无当人比着，比讲啊无你开刀开几摆，看什么人较济。可能伫咱的人生顶悬，尤其是对年轻咧行的时了无感觉，但是行到人生一个坎站的时，会发现，迄个重担毋是对外在加添去吧，总是咱的心渐渐伫遐愈来愈忍耐，因为时代在改变，因为咱的身体嘛在改变。上帝的听无变，但是咱的感受会改变。拢是独独伫即个中间，就要甲咱做伙勉励一句话：无论今仔日你所行的生活，你的人生，你有满意无？无论你的身躯是毋是还阁有足欠亏真济需要祈祷的？啊，是对头壳顶到骹底，逐项都拢咧痛，啊痛拢袂了，超拢袂完，啊医生就判一判，排拢袂着。但是咱要互相勉励讲，上帝爱主耶稣讲，伊的恩典教也咱用。咱做伙来念一首教也用。我拄着大一个较痛苦的事。耶稣讲，我的恩典教也你用。耶稣讲，我恩典教也你用。逐摆我灰心为志，失望软弱的时阵，耶稣讲，我的恩教也你用。主的话进入我心。第一带我，伫百般试炼中，大喜乐，因为主对我讲，伊的恩来一摆，我来一摆。等我不要多起来，那痛我的心。耶稣我的恩典，我要你恩。当爱我为心为己，希望我有时阵，耶稣我的恩典。教也你用，主的话进入我心，圣灵被你传我，把我的心燃烧，不断地因为主对我讲，我的恩教也你用。咱做伙来祈祷，请阮的天父上帝，阮伫你的面前，搁一摆摆来阮的恳求，因为阮看见阮家己所行的路，有时阮家己无满意；阮看见阮所行过的路站，有时阮感觉真辛苦。有时，阮对着阮所领受的恩典，而献上感谢；总是有时，阮也对阮所经过的路站，阮要继续甲你求讨，求你继续赏赐恩典伫阮的人生的中间。求你赐福伫阮每一个人的心思意念。
你的困难，阮就欢喜摇跳。守守伫阮的家庭，守守伫阮的囝儿孙，守守伫阮的教会，守守伫阮每一个愿意尊叹你的名、追求活命的人的心情。主，求你，互阮这群人三甲组织，阮就要勇敢阮的脚步，阮就要三甲互相扶持勉励，来跑走头前的路程。主，求你伫阮的中间，成做阮的王，成做阮的主。求你，互阮勇敢壮胆，同齐脚步，虽然经过黑暗路，阮的头前遥远路途，总是有主你常常来保护。愿你甲阮三甲同在，安尼祈祷感恩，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咱做伙来吟圣诗324首，大家勇敢同齐脚步，请咱做伙起立来吟全首。